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呀一条短腿的小八爪鱼，这个发黑的是它的牙齿，它的吸盘也非常的厉害。收，这里呀发现了一个鲍鱼，大海里边的小鲍鱼啊，这看上去还不错。带走，收了。又来了一只猫眼螺，大海里边的推土机，它正在推沙子，这一捏呀还呲水，非常的解压。哇塞，这地方来了一条龙尾鱼啊！路过的老铁可以点双击呗，咱们一会赶海带你玩了。大海又退潮了，又来海边赶海了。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呀捡到了一条长嘴鱼啊，收。哇塞，头大脖子粗啊！这地方躲了一条八爪鱼，看看它这个吸盘呀，吸力非常厉害。一个小月亮贝啊，路过的老铁啊，手机有电可以点个双击呗。哇塞，这地方又捡了个小海螺的壳，看上去还挺精致的吧，这个带走。一个海五星啊，这种海五星也是可以食用的，喜欢户外的朋友啊，咱们也会赶海带你玩喽。